好，我是小芳。今天呢是20号啊，我们今天来参加王总他们的一个汉服和旗袍的一个活动。然后我们现在是在这个清泉大酒店吧，我们现在在找地方，怎么上去的？今天带大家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他们的那个旗袍和汉服的一个活动。欢迎您的光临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街上的人啊，都是穿到达目的地附近，目的地在您右侧，本次导航结束。穿这么厚了，外面实在是太冷了呀。好，到了6楼，他们临时就是他们改地址了，本来之前说是在那个文化园的，然后后来因为太冷了，所以就在这边定了一下。啊，你怎么知道就是汉服呢？今天不是发了吗？哦，你在一些就是我们刚刚加了群里面去了。只有9楼和8楼。哇哦！现在这还在彩排吗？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怎么样？啊？现在台上讲话的是那个南北姐姐，就是网络上还是比较有名的吧？那南北姐姐在台湾还是非常有名。南北姐姐也在助力这个活动。这次文创文化园呢，它里面也会有那个南北姐姐。所以呢，这次活动呢还蛮有意义。这首歌，只要人人都献出一点爱，世界将会成为美好的人间。我们更需要更多的蓝莓姐姐、红莓姐姐、红薯姐姐、葡萄姐姐。我们希望大家都像我们蓝莓姐姐一样有爱心。那么，此时有请我们的旗袍协会李卢会长来授牌。来，掌声有请。金耳茶是安化黑茶中最具文化内涵和独特魅力的茶种。现在已经结束了，活动已经结束了。然后等一下我们看一下，等一下他们去还去不去文化园？如果去文化园的话，顺便带大家看一下那边的场地。那我们先吃个饭。现在是。辛苦上面。十点左右，想结束了这边，但是下午还有一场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继续在这里。如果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就先回去了。嗯。因为我们其实想来去文化园去那边看看，大家看一下他们的场地，跟他们这边挺忙的，我们就先回去了，然后也没有看到他，估计他也非常忙，所以就不打扰。刚好我们就是吃个饭。今天在外面请。现在我们到了这边的一个地下室，然后找一下这边有没有饭可以吃的。下午呢，他们就要回那个文化园，而且就是说，那个南美姐姐啊，她也要过去看一下这个文化园里面的那个地产。
地，它也有利于就是说在这边开发一个蓝莓区，所以呢我们准备下午也去看。啊，这个啊看起来有点重口味啊，香，好香，猪脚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到了文化园这边啦，这边也有好多的人过来，今天刚好他们就是那边的活动结束了之后，有好多的人过来来这边谈事情。我想做的你们做出来。我们从一二年，从一一年开始规划的，你们都在你们的规划里头。哎呀，所以我姐姐比我们更有先见之明，对吧？姐夫的思想。现在还在吃饭，然后呢，我们到旁边转一下，顺便带大家看一下。上次我们本来是想要拍的，但是呢，就说上次那个手机没电了，所以就没有拍成。我们上次其实是来过的，给大家看一下他这个房子。他这个房子是特意为那个就是说汉服的一个基地所建的。它里面有好多的汉服，然后还有就是说会客厅。刚刚他们在吃饭的时候就是在那个大会客厅里面吃饭，然后二楼有那个可以住宿的包厢，三楼是他们自己住的。这个房子应该花了不少钱建的。这边是一个大门啊，然后进来这一边就可以到他们的那个基地的前面，这边也是一条路，不知道这后面是做什么的，我们去看一下。这边不知道规划是做什么的，这边是有一个房子，他是准备把那边是作为一个就是陶瓷基地。就是陶瓷体验馆的那个讲的，因为像很多作品都是我女儿做的嘛，她呢也只学了一些，学了几年了，但是呢自己也学的做了一些东西啊，她都在想，她说是不是要做一些作品到这里卖，因为每天这么多人来呀，有时候啊，我们这里有到周末就人多，平时就少些。我是想，如果你来了呀，要的本来我是不要房租钱的，我就是这样，直接。一辈子都不愿意给房租钱，你搞好装修到这里，我们这个策划师呢，我这些房子也是一辈子不要房租钱的，他拿来承包，这里就是50万不够，这50万呢也不是我要，也是拿来搞装修，然后呢他就承包我这里，一辈子不要房租，我说我都亏卡了，一辈子不要房租，就收取10%的生意，10%，比方说你一个月你做了2万，10%是多少？10000。10%啊，10%2000。2000。这个的反正我觉得都不是问题的。我觉得问题就是要你们两公婆静下心来，就住到这里来。小孩子的事情呢，我就已经问了幼儿园了。我们上面那个幼儿园的，他们就是在，我就觉得这个体验家呀，就到时候再去定，因为还要做策划方案的，我们这边帮你们做一些策划方案，好些吧，也留完。好吧，只是房子的装修。就你们自己去搞，天天2000、3000、5000、1万，我都不管，好不好？但是我想来花不了多少钱。上次我自己算了一下，我说1万多块钱才，因为自己做一些艺术品放里面，我是这样想的。反正我们装修也自己动手，就是买材料嘛。对，正好记录一下。对。事情要提前先过来啊。你看不懂啊？是的。做事肯定。不管怎么样，小方是肯定会让他上去的，这是100%的。你到时候到这里也有事做的，你放心啊。那有事做那就更好。啊，对，会有的，你放心。小方就画画。反正有。我一直跟小方讲的什么？我跟小方可能经常讲的一句话就是，我们哪怕是这不管怎么样，他画画这条路是不管怎么样走下去的。不能放弃自己的这种情怀。